息，小人聊息，书遥就息，劳心巧息。这里是文化厚重之邦，6500年前，人文始祖伏羲在此画八卦、分阴阳、定姓氏、制嫁娶，一统九州。中华民族以龙为图腾，踏上文明之旅。这里是神思驰骋之地，2500年前，《诗经》尘封。以十首优美诗作呈现了陈楚故地景色宜人、情思飞扬的动人画卷。这里是老子的故乡，五千言《道德经》蕴含无穷智慧，辉映大道光芒。陈胜、吴广揭竿而起，名相谢安千古流芳，袁绍、袁术称雄乱世，谢灵运开山水诗派，周兴嗣千字文启蒙百代，袁世凯一代枭雄史家争鸣，还有抗日英雄吉鸿昌、人民艺术家申凤梅等等。地灵人杰的周口星光熠熠，根脉绵延，这片神奇的土地一直传承着天地人和、道法自然的大美品格，彰显着创新与进取的迷人风采。看今朝，美好愿景引领千帆竞渡，百舸争流，富民强势跨越发展，全面建成小康社会，宏伟蓝图正在变为现实。10个县市区，1200万人口，巨大的经济体量，积蓄的发展势能，使这里生机勃勃，蒸蒸日上。5条高速贯穿全境，并环绕中心城区，直达国际机场只需1小时，洛富铁路、西连京广、东接京九、京津沪穗等重要城市快速直达，郑和高铁2019全线贯通，沙颍河航运通江达海，周口对接一带一路，握手开放前沿，公、铁、水、空四通八达的立体交通，托举经济腾飞平台，区位优势使这里成为中原连接长三角及城东起西、连南贯北的经济增长极。一望无际的平原沃土，中华先民最早在这里耕耘，而今现代化农业不仅成为周口的名片，更是国家粮食安全的保障。小麦、玉米、大豆、蔬菜，农业贡献河南第一，全国先进。这里是名副其实的中原粮仓。产业集聚使周口工业华丽蜕变，风生水起。食品加工、纺织服装、医药化工、装备制造、新型建材、电气电缆，6大产业集群、11个产业集聚区，推动周口弯道超车，后来居上。近年来，周口经济总量稳居全省第5，工业增速名列全省前茅。走进新时代，周口城市发展建设全新布局。